在短影片上看到有人用松饼机压年糕、压糖果、压肉排，所以我就把我的松饼机搬出来压蛋饼。有很多人问我这种影片怎么拍，等一下就来看一下幕后。用相机、用手机都可以，其实很简单。像手机拍的时候是这个角度，画面是这样子。我也会用相机拍，这是相机的画面。手机和相机的画面给大家比较一下，是不是整体感觉差不多？但是相机是比较细腻一点。这是 Sony 的。那我最喜欢的是富士相机拍出来的影院色调，但现在的手机拍出来的其实已经很够用了。手机最基本就是架在这个角度拍，要用可以俯视角度的脚架，这支就可以，因为它 XYZ 轴都可以转，蛮便宜的，836块，蛮推荐新手可以用，因为它可以俯视。那我自己平常用的是同品牌更贵的这一支，因为这支有万向球。万向球一开始是相机脚架上面有的，现在有手机脚架上也会做万向球。万向球就是可以360度微调它每一个细角度，所以我自己平常会用有万向球的这一支。这支就比较贵，这支要2175块，也是同品牌的。我把脚架的细节放在影片最后，你可以拉过去看。松饼粉100克，鸡蛋1颗，牛奶40cc。我想到一个很聪明的方法，我想要一次全部用这个弄成一杯。哇塞，我小看松饼机了，很厉害耶！以前我的门牙是有点外旋的，它是有点这样旋开，然后有点往外飞，就是小小的龅牙这样子。我的牙套呢，当初是评估大概1到1年半，然后现在呢已经进入了最后的阶段。其实好几个月前，我其实就已经觉得牙齿的形状是我蛮满意的了。我的牙医诊所在忠孝敦化站，就是日牙美，然后我的医师是李觉安医师嘛，我戴的是这个全口的 SOV 矫正，因为他会用那个全口扫描去
扫我的牙齿，每天用隐形牙套去箍住我的牙齿，让它慢慢的去排列变化。然后我的感觉是隐形牙套的效果蛮强的，我自己是觉得就算只是戴乐齿，它效果应该也蛮不错的。所以如果你预算没有那么高的话，我觉得你可以去评估看看乐齿能不能戴。全口的 SOV 矫正，就是因为我觉得既然我都要花这个时间矫正了，我就要做全口的。我已经矫正蛮久了嘛，到中间大概戴半年的时候，其实我觉得那时候我的牙齿呢，我自己已经觉得蛮好的，就是我蛮喜欢的。我只觉得说，原来矫正是这么简单的一件事情，我如果可以早一点去的话就好了。很害怕矫正的人，我觉得你可以先去咨询看看，价钱其实也没有想象中那么贵，因为我真的是已经戴很久了，然后呢，也到了最后一个阶段了。我中间每一次去回诊的过程都在我的 Instagram 里面有一个精选动态，你可以去看。那这隐形牙套呢，真的是要有毅力，持之以恒，不是说你花钱就没事了，花了钱也要努力，也要有毅力，有恒心把它戴好，这样牙齿才可以变漂亮。很谢谢那个李觉安医师，因为他真的很专业，也不凶。因为我以前遇过很凶的牙医，还蛮可怕的。李觉安医师的脾气真的蛮好的，所以呢，如果你怕那种很凶的医师的话，我觉得你可以去找李觉安医师。戴上去就长这样，是不是看不出来 ？SOV 的隐形牙套真的是很不错。